下面这里来。好，来，同学，你把这个先写在你的那个讲义上，好。好。我们为什么要学牛顿定理？同学为什么？3次以上的多项式，对不对？3次以上的多项式，我们要分解它。如果要分解出它所谓的一次因式，或者找它的有理根，一定要透过牛顿定理。因为2次我们可以透过十字交乘或者是公式解，对不对？去做分解。啊，能不能分解我们很清楚。好，那现在同学你看哦，首先哦，这个符号你认识它吗？同学，这个符号是什么符号？讲话。哦，这个符号我们以前有讲过哦，这是什么符号？来，比如说2，然后1杠6，同学这一个是什么符号？整除哦，这个代表整除的意思哦。好，如果你忘记哦，这个符号把它写在旁边。这个符号代表整除，也就是说2呢，它可以整除6。简单来说，这个2就是6的什么数？因数。这个6是2的什么数？倍数。所以我把因数放在左边，倍数放在右边，听懂吗？所以这个是整除的意思。所以同学，你看我这边哦，这个是整除嘛，左右两边都摆多项式，所以左边这个多项式是右边这个多项式的，这个叫什么式？因式，对不对？那右边这个叫什么式？叫做倍式。好，那我现在要开始问同学哦，今天是几号呢？从7号开始，好不好？来，7号是谁呢？好，来那个验证，我问你哦，我们要使用牛顿定理的时候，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前提，这个多项式哦，它的系数都必须是有什么限制？应该我复习过啦，不是所有的多项式都可以用这个牛顿定理，它在使用上有一些前提跟限制，必须是什么东西？一个多项式的系数都必须是什么数？好小声啊，什么数？好，17号是谁？来，耀军。有理数哦，哇，不行哦，同学注意哦，是有理数吗？不是哦，来，同学这个写上去哈，必须是什么数？是整系数哦。好，你回去应该看一下课本哦，还有我们高1的笔记哦。虽然我们没有证明，但是我们有强调一件事情：当你这个多项式它的系数都是整数的情况底下，才可以用牛顿定理。所以为什么我们常常讲说，你看到考卷对不对？它如果出现说整系数的多项式，你心里的那个警报就要响，说，这一题可能跟牛顿定理有关系，注意是整系数哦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再问同学哦。当然，并不是每一个整系数的多项式都可以分解出一次因式，事实上它可能完全不能分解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这种情况是可以的。来，那有没有同学可以告诉我，我们在做牛顿定理的时候，你注意哦，这个2s 减3，这个2跟3，同学告诉我这两个数字一定要让它怎么样？互质，很好，来写上去是要互质哦，不然牛顿定理会出包啊。这两个数必须要最简，好不好？必须要互质。那牛顿定理在说什么呢？牛顿定理在讲这个东西。他说，这个如果是它的一次因式，对不对？同学，这个2s 的这个2，它一定是谁的因数？一定是领导系数这个10的因数。所以我们以前高1怎么说？前面是前面的因数，对不对？那这个-3来这个3，好，这个3你把它圈起来，后面是谁的因数？它一定是这个6的因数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应该很容易哦。我都假设同学对这个东西有一些初步的认识哦。前面是前面的因数，对不对？后面是后面的因数，在它有一次因式的前提底下，所以同学，这样讲，我想想看这个要讲什么？这样子好了，我这里把它切开，来 f of x 这个整系数的多项式哦。如果它有个一次因式叫做，好来，像这边2s 减3乘上5x 减2，好，同学，这个叫做什么？这一个2s 减3叫做整系数的一次因式哈。
对吧？这个叫一次因式。好，那我现在问同学哦，为什么找一次因式跟找有理根是同一件事情？很容易嘛，我有个一次因式叫做2x减3，代表说如果我令 x 叫做3/2再进去的话，它一定会等于多少？是不是一定会等于？同学，你听懂我的意思吗？这个你应该知道，3/2带进去一定会是0，对吧？那同学问你，这个3/2，它就是这个方程式的一个什么？一个根啊，带进去会等于0的那个就是它的根，而且这个3/2哦，它是不是一个写成分数形态的数？所以它是一个有理数嘛，对不对？有理数，然后又是它的根，所以这个3/2就称为这个方程式的什么根？有理根啊。好，所以我们在1年级一直不断的强调，找整系数多项式的一次因式跟找方程式的有理根，其实它在本质上完全是同一件事情，还知道哈？好，所以这边来 f(p 分之 q) 等于0的话，是不是代表说这个 f(x) 它可以分解出一个一次因式叫做谁 ？px 减 q， 然后再乘上 qx， 可以吗？今天的风有点大，我把这关起来。那同学你还记得怎么实际去操作牛顿定理？我们1年级讲过啊。同学，我们是不是要先找出这个有理根的什么？候选人啊？你给我一点反应。我们是不是高一有讲过，找出有理根的候选人？那他的候选人怎么找？同学，这个 p 哦。这个 p 是不是领导系数的因数，对不对？那这个3是不是这个什么？这个 q 是不是这个6的因数？所以我们那时候讲说，要找它的候选人，就是找什么？前因分之后因嘛。来，这个把它写上去哈。候选人啊，这个 p 分之 q 啊 ，p 是领导系数的因数嘛，q 是常数项的因数。好的，我们很快的帮你复习一下哈。那同学你知道为什么叫做候选人？因为它事实上可能根本没有有理根，也就是说它可能本来分解不出所谓的一次因式，对不对？那但是如果可分解的话，它一定会在这个候选人里面。所以我们是不是先列出它的候选人，然后再一个一个去检查哪一些人会当选？听懂我的意思吗？这个我们很快就可以掌握它。我们来看一下一个联考考题，请看到35页的范例法。这一题哈，这个经典的考题，来这一题我们给它2个赞哈。来这一题给它2个赞哦。他现在跟你说假设 b 跟 c 为整数，他会把 b、c 为整数，这句话画起来。他题目我告诉你 ，b 跟 c 是整数，有一个方程式叫做什么 ？x 的4次方。我照一下题目哈，减掉12倍的23次方，再加上 bx 平方，好，然后加上 cx， 再减掉35等于0。好，同学把后面那句话也把它画起来。有4个相异的有理根，把相异的有理根画起来。所以你说这个题目跟谁有关？整系数相异的有理根，所以这个题目一定是做什么？一定是用牛顿定理去做处理嘛。好，然后他说，请问最大的有理根是谁？那这种题目非常容易哦。首先第一件事情，你是不是应该先把有理根的候选人把它找出来？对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有理根假设叫 p 分之 q。好，那它的候选人是谁呢？我以前是这样讲的嘛，叫做前因分之后因嘛。OK， 好，同学，那前因是谁？同学 ，P 是谁的因数？我们现在找它的候选人，你懂吗？找它的有理根候选人。来 ，P 是谁的因数？领导系数不是1吗？1的因数有谁？就正负1啊，对吧？
那这个 Q 是那个常数项的因数嘛？那同学，负35的因数有谁？好，有谁？是不是有正负1？正负多少？5。正负7，然后正负多少？35。所以你搭配出来，你的有理根的候选人，有8个哦，有正负1、正负5、正负7，还有正负多少？35。好，你写到这边。牛顿定理只能帮我们到这个程度而已，它只能帮我们把候选人找出来，对吧？它只能做到这个程度，那剩下来就要靠自己了。来，那同学我问你哦，他这个题目说啊，它有4个相异的有理根，那请问接下来怎么做呢？我们可以这样想哦，来，你看哦，假设它的4个有理根，一根叫做阿尔法，所以它一定有个一致因式叫 s 减阿尔法。一根叫做贝塔，所以它可以分解出 s 减贝塔 ，s 减伽马 ，x 减什么 delta， 好，等于0。哦，你跟着写，我不会害你的，快点。假设它的4个相异有理根叫做阿尔法、贝塔、伽马跟 delta， 可以吧？那它可以，它原来这个多项式一定可以分解成这个结构。那说老师，那接下来怎么做呢？首先呢，同学你看，它的常数项是不是负的35？那这个负的35它是怎么来的？就是把什么乘起来？把这个负阿尔法乘负贝塔乘负伽马乘负德尔塔，对不对？你从每个括号里面选常数项出来相乘，就会得到这个负的35。所以从这里哦，来仔细听，你把这4个乘起来，你会得到阿尔法乘贝塔乘伽马乘德尔塔会等于负的35，可以哈。好，那现在同学我问你哦，8个有理根的候选人，4个相乘要等于负的35，你觉得搭配出来的情况有几种？别班有同学跟我说，老师我知道3个1搭配一个负35，这样可不可以？不可以。为什么？因为题目讲要相异，所以这8个人里面一定有4个人会当选，到底是哪4个呢？好，我们来看哦，第一种情况是什么？一个是5、7，还有谁5、7正负1，应该有正负1吧？有1有负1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谁？正5正7正5还有多少？正7。这样子的话乘起来是负的35。那还有谁？另外一组是谁？1负1，负5多少？负7。好，应该有2种情况标。好，其实这一题做到这边哦，你其实知道嘛？它要求最大的有理根，所以这一题答案不是7就是多少？就是1嘛。对啊，不是7就是1。来，那我现在给同学30秒，其实不用了，来我直接问。27号，刚才问到17，来，佳琪我问你哦，到底是上面这种情况呢，还是下面这种情况？这一题你运气不好，因为它搭配出来了2种可能性，到底是上面这种还是下面这种？怎么看？什么条件还没有用到？你看看原来的题目。对，没错，同学这个负12把它圈起来。同学这个负12还没用到，那怎么去运用这个负12的这个概念？其实你有2条路可以走。第一条路是什么？比如说，如果它的4个根是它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代表说它一定可以写成 s 减1 ，s 怎么样？加1，然后这里是 s 怎么样？减5，然后同学这个是 x 怎么样？减7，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如果说这4个是它的4个相异有理根，那这里同学你看哦，s 减1乘 s 加1就会出现 s 平方怎么样？减1。好，那后面这里会出现 s 平方减12x，负7乘负5是正的多少？35。好，我想这种做法是比较，就是你可以直接来，你看哦，它的3次方的系数是负12哈，所以同学你看这边用 x 平方，这里是负12x， 你把它乘起来，你告诉我这个3次方的系数是不是负12？对吗？对不对？如果你这样看的话，这种情况应该是正确的情况。好，这种情况是正确的，所以这一题答案应该是多少？这一题答案应该是7，是上面这一种情况。那下面这个当然是错的哦。像下面这个情况我这边写一下好了。如果它4个相异的有理根是这4个的话，那么代表说它可以写成 s 减1乘 s 加1乘上
s 加5再乘 s 加7，啊，你就乘乘看，来，它会变成 s 平方减1，这里是 s 平方加12x 再加35，好，来你看嘛，这就简单嘞。如果你要出现3次方，是不是要用这里的平方搭配这里的1次方，对不对？这样乘出来才可以。可是同学，你看展开之后，这个 s3次方的系数其实是12。我们这一题它的系数是不是-12？对不？是不是系数应该是-12才对？怎么样？没有写错吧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好，没有问题哦。所以这种情况怎么样？这种情况是错的。好，所以我想这一题哦很简单，这一题答案应该是多少？4个相异的有理根哦，最大的那一根是谁？这个应该是7，好，应该是7。好。同学，你看这里哦，我跟你讲，其实我们这样教哈，其实你知道这个东西怎么做最快吗？其实用根语系数做最快。你知道这个-12是怎么来的？就代表说，这里有3个括号，对不对？有3个，这里4个括号，有3个括号要提供 x， 另外一个括号要提供什么？常数嘛，这样乘出来才会出现 s3次方。所以你看哦，这个如果提供负阿尔法，3个都提供 x 的话，你是不是会得到负阿尔法，然后负贝塔、负伽马、负德尔塔。同学，这个出来是谁？这个出来就是-12。你知道我在写什么吗？其实它是根语系数的概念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你从这边很快可以知道，其实它4根之和，阿尔法加贝塔加伽马加德尔塔应该等于多少？12。所以如果你对这种所谓高次的根语系数有点概念的话，其实这种题目你根本就不用这样做，你就从这4根去观察，就知道哪一个是你要的答案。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应该就上面这一组，这样 OK 哈？4次的根语系数，4根之和，好。这一题很有意思哦，这一题是民国86年大学联考的题目。这一题哦是大学联考有史以来第一次，也是唯一一次哦送分的题目。这一题哦当年不管有没有写，全部都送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他那时候漏掉一句话，他那时候没有讲 b 跟 c 是整数。我跟你说，没有讲 b 跟 c 是整数，代表这个东西不一定是整系数。这一题的答案呢就不会只有一组，这一题的答案会非常多可能性。好，所以当年那个大学联考，他这一题是完全送分，不管你是不是空白，全部都送。有史以来唯一一次送分就是这一题，这样好不好？那现在给同学一点时间哦，你看到35页下面的那个演练1，来这一题我给你2分钟，你现在做做看。b 跟 c 是整数，好，右边那个整系数的方程式呢，有4个相异的有理根，请问 b 跟 c 是什么？要不要做一下？这个2分钟把它做出来。这个简单了哈。我记得牛顿定理在这次模拟考好像是不是也有考类似？有吗？有哈，是不是好像有？就是它好像是不是题目没有吗？它是不是题目有叙述什么有理根还是什么？好像有一点印象。好，不知道是不是啊？好。那个学艺股长要记得去拿那个模拟考详解。
写完了没啊？牛顿定理只能帮我们找有理根的候选人嘛。那找出来之后，谁会当选？就一根一个去检查，或者透过综合除法去帮我们做测试。这我们1年级很熟悉的，有做出来吗？好，那如果我做出来的话，来那个同学看那边，来你翻到33页，我们牛顿定理很快的帮你讲过去哈。来，接下来同学我画这个图出来，你33页你写在那个第7题方程式的根下面那里好大一片空白，对不对？来，请你写在那个地方。有没有同学知道画这个图？接下来我要讲什么观念？康根定理哈。好，那康根定理同学是这样哦。f of x 我刚讲的 f of x 它是个连续的图形，在我们这里都是指多项式函数的图形哦。如果 f of a 乘 f of b 小于0，好，代表说，比如说 f of a 是正的，来，你把这个图画上去，好，比如说 f of a 是正的 ，f of b 是负的，好，这个点的坐标叫做 a，f of a。来，这个点的坐标叫做 b，f of b。好，那请问同学哦，我们的多项式函数哦都是连续函数。什么叫连续函数？它的图形是不会断掉的。所以如果今天哦你是1号，你从正的变成负的，或者从负的变成正的，你的图形在 A 跟 B 之间与 x 轴一定至少会有一个交点。那产生交点的地方，同学这个地方就是它的什么东西？就是实根嘛，有一个交点是不是代表有一个实根？你了解这个意思吗？好，那当然它的图形不是只有这种情况，你在旁边再画另外一个。这1年级都讲过，你应该都复习过。来，比如说 f of a 一样是正的 ，f of b 是负的。我看我来问谁比较好哈？这个来问，今天是9月7号，9763，6+3，9号，9号这个，法律吗？哎，法律我问你哦，像我们1年级有时候讲过嘛，相乘小于0得到的结论是什么？代表在 A 跟 B 之间的根的情况是什么？像这个是一个根哦，那接下来的情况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比如说还有这种这样子下去有没有？再上来，再下去，这样子的话就会有几个交点，就会有3个交点，所以在 A 跟 B 之间就会有几个实根，就会有3个实根。好，所以我们以前的结论是什么？我们的结论就是，当它相乘小于0的时候，在 A 跟 B 之间至少有一个实根，而且这些根的数量应该是奇数还是偶数？奇数个，可能是1个，可能是3个，那可能也是5个、7个，有没有？奇数个实根，但是不管是几个，至少都有一个，听懂这个意思吗？可以哈，至少都有一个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看另外一种情况，如果 f of a 乘 f of b 现在不是小于0，来，现在是大于0的话 ，OK。如果大于0哦，来，同学你这个在画图哈，我们这个来说明一下就可以。来，这里写 A， 这里写 B 哈。OK， 这个我来看一下，19号好了，19号。哎，文浩，我问你，如果相乘大于0，那你觉得他们根的情况是什么？中间可能有2个根，也可能没有根。可能没有根，也可能2个根。好，文浩讲得好，像这种情况，对不对？就没有碰到，没有根，0个实根，对吧？有可能是没有根的。那另外一种情况是什么？来，许文浩讲，可能是2个根。好，来，比如说这个图这样画，这个是 A， 这个是 B， 这样上来，2个根是怎么样？比如说像这样，有没有？像这样，这样是不是就2个根？那不管是0个根还是2个根哦，同学都是什么？都是偶数个实根。仔细听哦，像这种是不是2个根？那也有可能是什么
也有可能是4个根，对不对？但不管是0个、2个或4个，同学它都是什么样的根？都是偶数的实根。所以今天我们在做这个勘根定理的时候，同学我跟你讲，相乘大于0其实是没有结论的。在这个范围里面可能没有根，但是如果有根的话，至少几个起跳，讲话至少是2个起跳。那像我在别班上课，有别班同学就会说什么，你知道？他说老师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东西哦，你是不是教的有点问题啊？他说像这个来，你看我现在绿色粉笔这样画。他说老师，那像这种情况，他说老师这里只有1个焦点啊，那你怎么说是2个根呢？同学相切有什么根？有重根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相切是有重根的。好，这个你可以另外再画上去，懂我的意思吗？好，相切是有重根。好，所以一样是2个根。像重根我们讲，我问你嘛 ，s 减 1的平方等于0，你觉得它2个根还是1个根？2个啊，它的2个根是不是都是1跟1？就这样子，对吧？所以你要讲说它有2个有理根。2个有理根，一定是有理根吗？不是，我是说如果 x 减1的平方，那它有2个有理根，1个有理根。2个还是2个？2个啊，这2个根是一样的。勘根哦，好像大概是这样子哦。我旁边问一个小问题哦，来，同学，这个小问题你写上去。这种东西哦，其实实在是没什么哈。来，我说一下好。我问一下同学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看一下这个符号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哦，完蛋。同学，这个代表这个多项式的系数都是什么数？实数。你看懂这个符号吗？好，然后再来，我告诉你哦，这个 degree f of x 等于4。那请问同学，这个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它是几次的多项式？4次。所以这2个东西一出来，你就知道它是一个4次的实系数的多项式。这样 OK 吗？好，那我问个小问题哦，来这边。我来做勘根哈，这做勘根是这样子 ，x f of x， 来0带进去如果是-3， 2带进去是1，来4带进去是2， 5带进去是-3，来7带进去的话如果是4，问一个小问题。其实还有其他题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先写这一小题。好，来这个题目写上去了，下题哦。刚才问到几条？19，是吗？29。宇涛问你，这个方程式啊 ，f of x 等于0，这个方程式吗？这个方程式它有几个实根？好。几根？10根。用勘根定理来看嘛，你看它在0跟2之间是不是有编号？所以代表说，你看从负的变成正的，代表它在0跟2之间怎么样？至少有一实根。然后它在哪里？4跟5之间是不是又编号？在这里又编号。好，所以我问你啊，这里是不是至少有一实根？这里至少有一实根，这里至少有一实根。那么请问你，这个方程式到底几个实根？3个吗？哎呀，同学，你觉得有可能是3个实根吗？不可能，为什么？同学，实系数的方程式虚根一定怎么样？会成对出现。现在这里。